6月26日，香港商台迎来52周年台庆。当晚，商台高层及 DJ 悉数到场。最引人注目的莫属当家花旦小姨，一身粉红色萝莉装秒杀全场，而搭档森美则以蓝色简约衬衫低调赴宴。两位呢边，呢边，呢边。喺边度？喺边度？森美与小姨可谓是老搭档，一向搞怪的森美在严肃地介绍完商台的职责后，依旧不忘拿小姨的粉色萝莉装开起了玩笑。没有，就是我们电台很低调，在我们节目啊，还有在里面没有做太多的事情，因为我们就是服务性的，希望我们自己去信主已经可以了。嗯，希望我们做好的节目给予香港的市民啦，希望他们可以喜欢啊，好像他一身的打扮的知道我们可以带给大家很多的快乐给他们呢、啊。对啦、你看，你看。搞什么鬼、啊、看完了。与过去相比，森美可谓是越来越帅气，同样也引来整容的质疑。发现话题的小姨见机立刻指出森美的鼻子有变化，不甘示弱的森美随即给小姨回马枪，表示应该去隆胸。哎呦，你看看他的鼻子很高了，很高。以前不是这样子的，鼻子就没有了，只是我的牙齿就有，是是，因为我以前就没有一点点不整齐啊，所以我也有弄我的牙齿。但是这不是是吗？你对你的外观有影响的都算，但是他就没有了。没有了。那我觉得他应该要。哦，补一个牙齿。不是要什么？送补有点问题。有一点问题。有什么问题？